我叫王小怪，大概是全网唯一一个在自己家抓袋鼠的男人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自打袋鼠断奶以来，那吃草吃的是越来越好，长得那也是越来越壮，甚至有时候我都扒拉不过他。然后今天奥利奥跟蒂米玩的时候，我就发现钢镚的状态明显不对。钢镚是不是要踢奥利奥啊？哎，真踢啊！哎呦我这小功夫，这不有大袋鼠的样了吗？我当时就想看看打开箱子钢镚是不是真敢踢奥利奥，结果，哎，别这咬奥利奥，这玩意儿就弯呢。不行，奥利奥你先回家，这金龟王我给自己做。然后就这样了。哥们儿，哦，老婆，袋鼠把泡面袋咬开了。扯呢吧，袋鼠还吃泡面呢。另外，咱家啥时候这么多泡面呢？这是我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刚抢的金麦郎红烧牛肉面，量大方便还便宜，本来想当夜宵的啊，那咋整啊？再抢呗，反正现在有活动，这5包才不到9块9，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或者直接点评论区就能领9块9省钱攻略，有官方限量补贴，夜宵零食9块9随便抢。这么会省钱啊？那可不，你养这么多烧钱玩意儿，我不得给你省省钱呀？咱们花小钱办大事儿。看你这一身皂的，你赶紧拿一起抢的抽纸擦擦身上，我去拿洗衣液把你这衣服洗了。你还真吃泡面呢？孩子真是长大了。哎，不对，那我这不杀喽！不行，真撵不上，这公袋鼠跑太快了，就没个母袋鼠了，把我抓进去。哎，媳妇儿，俺俩是亲两口子吧？你就什么也不用做，把这个帽子扣好，搁这嘎达一坐，发生任何事情千万不要抬头啊！你别跑了，快点来！你再跑一会儿。哦耶，搞定！这一下我忙活的，至少瘦2斤啊！赶紧捡个冰镇西瓜犒劳一下我自己。我怎么感觉好像忘了点啥？